中小，你们谁先选？大哥不在，好久没选过大碗了。黑手，你现在还想要这个大碗吗？我听了，谁来去你丫的！我操！你自己选的，你愤怒了。他摸个你也敢选？我就喜欢大碗。真香！到我了。咚咚咚咚！哎呀，这谁在夸我？你确定这是夸你吗？喜欢吃嘎嘣脆的，来两瓶更划算哦。平时吃饭没胃口可以来点哦。哎呀，大鸡发子！这人长得丑，选菜选的怪好的。没人说啥？看人命。小青龙，现在暗示都这么明显了吗？青龙，黑手，劝你考虑一下。很少的。青椒还2个。我提醒过你了。真香！我选这个小。劝你要三思而后行。你这么明显了，我换一个。大龙虾。是啥呀？小伙子，你还是太年轻了。这叫龙须菜。到我了吗？小青龙，偷袭！这个我喜欢吃。大中小，大碗离我这么近。谁吃饭不听人 DJ 啊？周全。脖子都要痛了。还没有够嘞。嘿，开心吗？你错，这钳子怎么是黑色的？红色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真香！到我了。虾尾没到我这里，虾尾你就不要想了。烦死了。哎呀，原来虾尾真的在我这里啊！不行，不带我们。你要哪个？我也想吸过，没心情。李轩远，下点火下。菜还不错。哎，我那个碗也烧了，就原谅他。真香！不炒的他就完了。哇，哑了吧，热点个。是我碗吗？22嘛，有点良心。快点说，我无。好啊。开始。没事，留个最大的给我。你这么胖，吃多啊？黑手，那你没选错。那我开始表演啦。洗就洗嘛，反正也吃饱了。吃饭喽！刚好饿的。真香！吃饱了没有？好了。这下到我了。
哪里吧你？我来你饿了。大中小，嘿嘿，我这双我就选。实属一个数，你好自为之。给你了，我不要，老板你要吗？你想多了。这个感觉。那么多卡路，你觉得你吃？你要我吃我就吃啊。这啊是大家心心念念的鸡萝卜，采用的都是金奖里的黄泥萝卜，皮薄肉滑，口感清脆。两个差的都出了，我这个肯定是好的吧？一操，这么多，你也没跑掉啊。必须吃完。我不会吃啊。烦死了！你们都想看阿牛跟大壮碰一碰，今天他来了，开始吃。吃啊！这鸡肉不真的是吧？好崩溃。崩溃。小萝卜呀。吃快点。你看没有，别人都让着你。喊个加油嘛！哎呦，好吧。他开始烦你了，快点！等等他不急。看见没有？别人让着你。哎，快点快点，他要赢了！你眼神不好，看那么多萝卜。怎么才能？好吃呀！胜利马上干嘛了？胜利马上揭晓了，你们看。小肉猪，加油！喝咖啡，你们谁先学？这是为你自己准备的吧？我先来。你另一个眼睛也想变色是吧？啊，你选。下次记得尊重我。哎呀，咖喱好久没吃了。烦死了！真香！看我这个肥肠，大哥分你一点。我傻吗？傻了点，我不准啊！杨老板，我吃不完。滚！我打脾气干嘛？看我了。这是什么显现吃法？白切鸡咖啡。喝完哦。今天我们公平公正，玩个发球。哎，这凡是我喜欢。谁怕谁？走。
打！看到没？运气就这么好，什么狗屎运？小逻辑。Inside，8万90多，这就是命。打稳的就是打。真香！看我的！哎呀，小碗就是没有大碗多，烦死了！我都没有选择权。哎呀，鸡巴子！大中小，今天我的饭，你们怎么选？你说火木来了吧？压了吧你？放开！声东击西，可以。幸亏我没去。真香！到我了！哇，全是鲍鱼！不是粉丝要我低调点，你吃得到？谢谢粉丝。看我的 Inside，你这手机赶上难关了。必须吃完。我会吃不完吗？我去炒一碗饭，你来这么多人干嘛了？走，小碗。这也不够吃。这过来干嘛？走了，我要走了。走，快点！这是什么日子啊？天气变冷了，大家一起吃顿火锅。开坐。来，这个小确实可以，就是在吃这种。这是不是还差点什么？辣度去哪里？哎，我有准备。多放点。来，阿六，你也来点。都不给我留一点。我觉得冬天就应该吃点火，再加点辣椒酱，好爽。以后啊，我每天来这个地方你们家工作，那环境太好了。喂，那个晶晶叫我去看电影，我走了啊，我去监督。哎，今天约的不是我吗？一说讨论工作全走了，那这碗谁洗啊？帮我洗了。今天都是福建美食，你们谁先选？这样一说嘛，肯定老表先选嘛，不那样他都没机会。哎呀，谢谢啊。哎呀呀，这怎么办？我都没吃过。没吃过，我们试一下。什么都要吃。真香！看我的！啊，都热了！你怎么不讲他的呀？切，你还敢指挥我了？我不走。老板，这什么？这是好东西。好玩哦。我不会喝。大中小，你们怎么选？想都不用想，我肯定要选。你这个手，等死！烦死了！真香！嘿，看看我的！哇，高露！哎，咦，好吃。你要是啥？看你！
成本啊。大中小，你们怎么选？网友说了，要我吃点好的。想清楚了，这个是大碗。是你逼我的。小逻辑，硬撞。好大一坨了！我有点控制不住了。大哥，我说啊，那不是。哦，两个人习惯了，搞错了。这坨肉救了你。到我了。大鸡翅！我全部都知道，连骨头都没有。看我的。你们俩吃，我找厨师聊一下。来吃饭了。又是大炒饭，3个腿，没有腿。你怎么选？废话那么多。这个让给我。让给你，让给你。真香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吃饱了。那到我了。烦死了！大中小，你们谁先选？你选啊，你倒是选啊！大碗就在你面前啊！这你赢得了？算了算了，省事多事。想逻辑。牙口不好，喜欢吃点软的。我发誓。烦死了！神货。真香。牙口真好。花蝴蝶。造孽！看我的！哎呀，饭都没有。越想我越生气。加饭呗。这难怪没来嘞。你要洗碗？对，是。我叫了你的，热水碗，热水碗，就你饭卡，今天全是广西美食，你们怎么选？广西美食，天！小逻辑，花螺蛳粉，好香啊！这我行。真香。到我了吧？哎呦，这么多颜色，见都没见过。这个是广西的五色糯米饭。看看我的，哎呀，都是好的，干杯！胆小鬼，你们谁先选？我觉得这个胆非常适合我。跟我比胆，鸡蛋卷，没见过世面。真香。到我了。小卡拉米不选小，选什么？这么小，塞牙缝都不够。看看我这个鬼硬菜，鬼皮，确实是硬菜。必须
吃完。要你说，我不会吃啊。今天全是面，你们谁先选？面肉的面，你先选。好的自己选，差的就要我了。哎呀，好的肉啊！真香！看我嘞！我这还有虾。这么多，你怕吃不完吧？想得美。看我的，我也知道我帅，真的好帅。你吃完更帅。简简单单又是一餐。好大。好香啊！哎呀，还有一口，有点少。今天全是蛋，你们谁先选？耶，什么地位不知道吗？差点就控制不住我自己了。哟，这造型可以啊！真香！到我了。皮蛋，咦，这个我不想吃。你不懂。看看我的，哎呀，都是蛋吗？你这不是蛋是什么？明天吃啥？看了你，金灿灿，红彤彤，绿油油，你们谁先选？这绿油油不是蛋的吗？选啊！你叫我选就选。多吃点。很适合你啊。我那不懂。真香！
青菜场肯定没有。硬菜，根本吃不完。烦死了！快听到鬼了吧你们？看我来，我这个是下火的，那个酸火的很。你们是啥？看了你，今天我做庄，大头小，你一点都不尊重我了。我发誓，这么精彩，番茄小节目啦。走，我下回了。真香！到我了。哇，你的虾味道，拿来吧你！原来在你这儿，给我牛的，我留了个最大的给你。终于到我了。黑手，我把你也尝尝味道。好歹我也有一个。吃饭喽！就吃点这个东西啊，蛋炒饭这个白米饭，这咸的不用想，肯定拿这个。大哥，你得考虑一下，你当我掐？是看到。真香！下面还有惊喜啊！还有惊喜，这么神秘，这么多鸡皮馅子，怎么吃得完啊？没吃我慢慢吃吧。我不会吃啊！1、2、8，你们谁先选？你当多不对，我先选。他的酸你不怕吗？我都没选过。我挺劝。哇塞，到我了，终于不黑了。到我了吧？硬菜，还是一如既往的黑。你还是你，必须吃完。吃饭喽！有鸡腿，没肉。你猜我会选哪个？我猜你会选这个。终于，真香！烦死了！吃啊！小脑壳，你们谁先选？有智慧的都选这个嘛。平时你动了吗你？你说什么？我好死给你好死！我云胆子有多大嘞？猪脑壳！哎，是鸭脑壳。这么多你怕吃不完吧？分我一个。你要吃啊？我不给。真香！带壳的一般都是一袋，看我的精彩！哎呀，波士顿！哎，肉呢？刚刚看见来，到我了！哎呀，这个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你看啥？看冷静，吃皮蛋还得配酱油。吃皮蛋还是要沾酸奶。吃皮蛋还得配辣椒酱。吃皮蛋还得沾辣椒酱，上来还在沾酸奶。沾辣椒酱油，沾酱油好吃，沾酱油好吃，辣椒酱好吃，辣酱油好吃。选了怎么吃了？必须吃完。今天是我先来吧。按道理应该是我先来啊。你说你先来就先来。小卡了。哎呀，没留经验过。刚刚不是我手滑，你抢得到？
香。到了，大牌不完，我这比你多。完了。好了，哎呀，多少了？开胃。绿色的炒饭，红色的炒饭，你知道我会怎么选？你怎么选？问我什么事？绿色的跟我不配，想清楚啊。男的都是自费。真香。我发现你又是假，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又是鸡皮叶子，我不知道，这是选的比你思维啊。哪来这么多鸡屁股？你们思维。海陆空，你们谁先选？我能先选吗？你觉得呢？哇，这么一大只鸡，我怕吃不完吧。老年人不要吃的这么油腻。真香。还好没选准。波士顿，好东西啊！看我天下飞的。菜嘞？这不是告诉你是空的吗？明天吃啥？茶皮大中小，你们谁先选？这么近，你手还想不想要了？上了，硬菜，小金龙，烦死了！这么多你还是吃不完吧？想都别想。到我了。我这个也是好的。换了个新手机，手机都不一样了。我看看，面对疾风吧！这全是油还怎么用啊？洗洗不就行了吗？肯定当鬼了吧？看看我的，哇，都是好的，干杯！两个小卡你，要不是我帮你，你来，我这么挖我。真香。哇！我说了，看什么是什么？第四位，你会先选吗？学的又不像。硬菜，大鸡腿，烦死了！吃不完吧？我会吃不完。到了，这么多，你这也是硬菜。到我了。哎呀，这个没吃过。明天啥？看人品。不怕冷，煮不熟，有骨气。你们谁先选？我又不虚，我肯定选这个不怕冷嘛。硬菜，这么粗，说什么说嘛？这不有牛肉酱吗？说的有那么点东西。这么大一块牛肉，有骨气，说的就是我。哎呀，大，说这么多嘛，我又不。看我的，确实有点粗，那都没有。明天吃啥？看你。